这就是110多，然后你们也可以听一下这个车的隔音。其实它这个方向盘是很轻的，然后现在看到没有？我摇一下给你们看。前方违章摄像。车开到110多、120这样子，这个噪音还是有点大的。然后我把窗开了，让你们听一下，蛮吵的，关上了，相对来说就没那么吵了。但是它隔音在高速上还是有点吵，过了110。但是它的转速不是很高，你看现在120多，才2000转这样子。踩一脚油门，前方高速出口。它提速就要这个转速要拉高一点，然后才能提得快一点。